收看正在直播的 TV Talk。刚刚过去的国庆黄金周，厦门的旅游市场如何呢？我们了解到，就是多家旅游网站的统计啊，在国庆黄金周期间，在众多的旅游热门城市当中，厦门仍然是排在国内的前三名。那么这样的现象已经持续好多年了，厦门为什么会有这么强的一个持续的旅游的吸引力？它的亮点又是什么？接下来我们又有哪些旅游资源可以开发，可以创造一些新的旅游线路或者是旅游项目？今天我们就一起来关注。在节目直播过程当中，欢迎您通过我们的互动平台一起参与讨论，您将有机会获得由门窗木墙五金专家金刚狼有限公司提供的奖品一份。我们先通过短片了解一下国庆黄金周期间的旅游状况。今年国庆长假期间，厦门吸引了海内外众多游客前来游览参观。据统计，今年十一期间，厦门接待国内外游客突破212万人次，八天长假，厦门吸金25.49亿。厦门旅游的火爆，既是受惠于厦门惠物红利，也源于自身城市形象以及服务水平的提高。其中受热捧的不仅仅是鼓浪屿等景点，岛外各具特色的民俗活动也吸引了不少人潮。根据市旅发委发布的数据，八天内鼓浪屿共接待游客37.8万人次，集美区接待国内外游客116.63万人次，同比增长45.45%；同安区接待国内外游客99.1万人次，同比增长21.1%。集美的气球节成为亲子游的好去处，到翔安赏花海吃海鲜成为出游新选择。同安农民画、西雕、车鼓弄、宋江镇、莲花包歌等市级以上非遗展演，以及同安影视城、北辰山等旅游景区也吸引了众多游客。国庆黄金周，厦门又一次成为众多的游客首选的旅游目的地之一，这种情况已经持续多年了。韶峰怎么看待这样的现象？我觉得我们厦门就刚刚那两位先生说的哈，就江湖地位哈，真的是江湖地位，因为厦门的美丽清新的这个城市形象确实是连我这个老厦门人这几天走在厦门的街上都觉得说这个城市你说不美实在说不过去。嗯，那还有一个就是确实这今年有不少游客是重返厦门，为什么？确实不少是奔着金砖而来。嗯，我们实话说就是整个城市形象有大的提升。对，包括我家的一些朋友，他们在外地的其实已经来过 N 次厦门了，他这就说哎呀不行啊，我还得再来一次，然后就扑过来了啊。所以我觉得有蛮多这样的游客，对，受益于我觉得还是受益于我们那个厦门会务的一个高曝光率，所以厦门的旅游市场会吸引了一些重来的游客，就是固定重游的回头客。嗯，这一次我觉得比较多的是回头客。嗯，我自己接待了一些。因为厦门的整个城市形象的一个提升呢，通过各种媒体的一个曝光，特别是有了央视的一个直播的过程，很多人觉得哎呀好些地方没见过，因为这个角度不一样了，很多是航拍的。我举个例子哈，那就多了一些新的景点，比如说会展那一块，其实我们原来游客很少会去那一块。嗯，但是因为金砖厦门会务，所以呢会展北区那边就变得三三两两，你会看到很多游客在那边拍照。嗯，因为我家开车经常要经过那一片啊，所以那的确是变成了一个新景点。新景象吸引了很多游客。最重要的是我们这一次多了一个著名的我们的厦门城市代言人和推广。嗯，推广者他就是我们的习大大。嗯，对啊，他在全世界推广厦门。是是是。好，那继续说一下你的感受。嗯，就是厦门继续成为很多游客的首选地之一。厦门这个城市呢其实一直稳居前三名，年年都在增长，这已经不是新闻了。是。对，那么我们现在呢这一次呢有了这个会展会务的时候呢，使得整个城市的一个提升爬升到了一个新的一个高度，再加上呢我们这个城市呢又增加了很多的内容。嗯，所以呢我们就可以达到了把客人更多的时间留在厦门消费。嗯，所以你看我们把整个的旅游业从厦门岛内一直延伸到厦门岛外的集美、杏林、海沧、同安，不仅有外地的游客，还有我们本地的游客，还有周边的游客加进来。嗯，都从家里走出了户外。哎，到了过去平时不太去的一些地方。是，而这些地方就是新增加的一些景点或者是项目出来了。是的。好，再听听老寿。我是这么认为，我跟静峰是从事这个旅游业的20年以上的老枪了。嗯，那所以我们看这个旅游现象，其实我们应该更冷静的看，我们客观的看，科学的看。为什么？因为我们是为了整个厦门旅游市场如何更好才对，对不对？别人看热闹，
哦，外行就看得到。我们是看到说，哎，你这增加的人数，你如何去分析？你到多少人到岛外？岛外增加多少？岛内为什么是持平？然后岛外这些人的消费，他的比如说他住的酒店是什么样的级别，对不对？然后呢，他留的那个夜间数是多少？我们要从这样来分析，才能为厦门的明年甚至后年来如何来发展这个旅游，还有你的参观的景点，你是都去哪里？你的消费层次，你是看100块以上的门票，还是都是30块的？然后你的消费的餐，你是用海鲜餐还是用普通的餐？这个我们来分析这个，所以我觉得意义在这边。那厦门现在好的就是说越来越细，它的本土文化哈，就是旅游的那个景致做得越来越多，越来越细啊，就是已经有一个苗头，越来越多，加上很多那个公众号啦，那个平台啦等等的在推广，这你不要小看这些力量，这力量非常强大，它能把你的旅游渗透到你的那个街坊巷口里面去。是，你说到这个互联网的这种推广，的确有时候我们在厦门生活了几十年，可能都不知道哪里有一个适合于去旅游去体验的一个地方，而在网络上一推广了，全国各地或者世界各地的游客就蜂拥而至，就来到了这里，然后再进一步的传播，它就变成了一个传统的一个老景点了。是，好，这个我们说传统的一般这个旅客哈，游客来到我们厦门白天就是去看厦大，看南普陀，去看这个鼓浪屿。那晚上做什么呢？那过去可能晚上很难找到一个可以看或者可以体验的项目，而这一次国庆黄金周，很多人突然发现厦门的夜景也是相当的美。我们来看一下，夜幕降临，华灯初上，厦门渐渐显露出另一副绝美的容颜，既有金碧辉煌，也有静谧安详。鹭江道中山路、鼓浪屿云当湖、会展北环岛路，一个梦幻夜色中简约和谐、富有动感的美丽鹭岛呈现在来厦游人的眼前。在美丽的白鹭洲公园，伴随着人们熟悉的音乐，白鹭女神翩然起舞，在湖水的映衬下格外迷人。在白鹭洲音乐喷泉，一场绚烂的 3D 灯光水舞秀拉开了序幕，喷泉水柱像灵动的舞者，在如梦如幻的灯光照射下曼妙多彩。习习微风里，漫步于缤纷变幻的光影之中，厦门温馨中带着浪漫，让人流连忘返。啊，我们发现就是这次厦门经过提升打造的厦门夜景哈，可以说让很多厦门本地工作生活的人都不知道，哎，到了晚上那块地方放这个照出的照片，它到底是厦门或者是别的什么地方。今天我就在朋友圈里面发现有一位认识的朋友把海沧的夜景啊从厦门岛这边拍过去以后呢发到朋友圈，结果有另外的朋友就说，哎，你这是在哪儿拍的？是在纽约吗？啊，以为在外面度假呢。我就说这个是在海沧啊，我怎么没见过？因为这是一个新的夜景出来。那各位觉得我们的夜景是不是也可以把它挖掘打造成可以让来自全国各地的游客可以去游览的、可以去体验的这么一个项目？我觉得厦门的夜色的美哈，就值得我们去深挖。嗯，啊，我们旅游从我们旅游消费来说，你夜生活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块。嗯，那我们其实厦门这一块呢，还没有专业的很好来做。以前零零碎碎的有，但现在元素越来越多。比如说现在原来的云当渔火，现在变成云当夜色，然后现在是看了夜色之后，还加上我音乐喷泉有动感，这多好。嗯，然后我们去年又新建了一个观景台，对不对？啊，你指的是这个盐武桥，盐武桥观景台。是，其实我们在好几年前哈，我的一个团队，我们都已经在做晚上车游，那时候灯光没有现在的三分之一，嗯，对不对？我们都已经在做，所以说现在更值得我们去做。这是一个游，然后你宵夜，你的厦门是海港城市，有那么多海鲜，你要让人家游完肚子饿了，又吃完晚饭又吃宵夜，你要坐起来还有音乐会等等的，对不对？值得做，嗯，好好做。说到这个夜景哈，是真的得感谢，就是通过这次厦门会晤的举办，众多的媒体，特别是央视大篇幅、长时间的一个直播过程，对对对，而且呢，很多是航拍的镜头，所以让很多人突然发现厦门在夜晚有一种别样的美。对，它厦门哈，其实我跟你讲，厦门以前的夜景其实是已经很漂亮了，外地的游客来都已经有惊艳的感觉了。啊，我们只是经常看，所以我们没有这种感觉。但是呢，这一次通过会晤，我们呢再次强大力度的提升，变成我们厦门本地人都有一种惊艳的感觉。是啊，再来呢，
除了这个夜市可看之外，第二个呢，吃夜宵的文化，嗯，好，还有呢，那个音乐的文化，还有包括呢，厦门有些地方还有一些秀，比如说像闽南神韵啊、闽南大剧院啊，像这些秀，所以从吃、喝、玩、乐，抢占消费者的时间。对，我觉得像那个刚刚那个熊子说，的确我们要托这个厦门会务的福哈，因为的确也是我们也看到一个比对的例子 ，G20 以后。跟以往不同的是、很多去杭州的游客是冲着钱江新城的那个时尚的那个灯光去的、所以呢就刚刚跟熊志说的，因为我们央视啊中央媒体啊把我们厦门的夜景呈现在世人面前以后，哎，大家就发现了实际上厦门同样可以有丰富的夜生活，其实我们已经目前的夜生活一直在不断的完善、除了刚刚两位说的我们有一些夜场秀表演啊那次、我觉得我们一个是音乐演出，具体说我们要有爱乐啊，有闽南大剧院啊，这样子的一个乐队乐团，比较好的乐团和比较好的一些场馆，红太音乐厅啊，类似这样的，还要我们有乘坐游船的一个夜游陆江，比如说夜游陆江这样的一个线路、我们还要有一个登顶登高去望整个城市，眺望城市、我们能不能找到一个我们厦门最高的一个城市地标，让人家站登高好来眺望，就像东京的东京塔同样的，我们有这么多年轻的小伙伴们来到厦门、他们晚上呢除了登高以后他想去干嘛呢，在吃夜宵之前他可能想去夜店去逛一逛、我们有没有最潮的夜店，像日本的东京的六本木那样，所以我觉得在我们的海湾公园已经初具雏形，海湾公园那边远离居民区，而且已经有了一些不错的酒吧，所以我们可不可以在海湾公园，我觉得我们未来可不可以打造成一个最潮的一个夜店，最棒的 DJ 世界级的都在里头。好，这个从夜景的观赏到这个夜市的这样一个吃的体验，还包括晚上的这样一个玩娱乐、玩和娱乐这么一个结合，的确是需要我们旅游业者呢在这方面去多花一些精力，去好好打造一些适合于人们的这方面的一种需求的一些项目出来。我们来看看互动平台上观众朋友发表的看法。额尔他说，厦门的小资氛围和慢节奏的生活方式应该是最吸引越来越多年轻人的。李东升说，多发展一些岛外的乡村游、特色游，提供民宿，增加岛外收入。还有朴实他说，厦门夜景很漂亮，跟上海滩呢是可以媲美了，发展厦门夜景旅游特色啊，提到了夜景方面。好，那各位，就是现在厦门的旅游可以说很多的这种宣传推广是靠着咱们游客自己再去推广的，因为有了一个互联网，大家把自己的一个切身感受和自己的评价都通过网上去晾晒出来了，其他的人也就跟着这些朋友的这样一个介绍嘛，啊，包括打上了一些标签，小资、小清新等等，啊，大家就冲着这样一些标签来到厦门。那咱们是不是可以把厦门的夜景，还有小资、小清新等等这些东西，把它融合到一起，能够说让来到厦门的人不光是白天出去走走、看看、拍拍照片，晚上能够多留一晚。完全有这种可能，因为我们厦门有几个大的国有企业、国资，他们其实除了前几年已经在投入做他们的，比如说工业旅游啦，然后我昨天发现一个，我真的非常高兴，我确认从我的专业角度来讲。5年之内，更快3年之内，就会成为厦门新的一张名片。什么？啊！我告诉你，我先讲给你们听，你们都流口水。我5点多，在一个非常大的一个避风港旁边，夕阳西下，那个火红的太阳。然后里面有6种船，而且有一种是我小时候见过，我已经20年没见过的捕捞船，是有那种那么大的灯，整排整排的。然后有那个沙船，就像船头尖是可能有30米的那个尖尖的鼻子，然后在夕阳照之下，你就在一个大的避风港，有6、7种船，然后呢，你欣赏完夕阳之后，旁边就是非常整洁干净的那个海鲜村，就是我们厦门新的叫夜市吗？宜人小镇。哦，那是为什么？它是一个统一的，由我们厦商集团来统一把原来厦门比较杂乱的、比较繁华的那个中埔的那个海鲜批发市场，全部整体规划。转移到那边去，我觉得这非常好。日本已经有一个非常出名，台北也有，那么我们厦门我希望以后也会有。你看我们游客去那边参观，各种外地游客，各种不同你没见过的活鱼啊、活虾啊、什么扣啊、什么七七八，然后你还可以吃，
哦，还可以吃啊，对不对？看这个这个夜色是吧？夜色，夕阳西下开始，哦、看海上的各种渔船，哎，船是挪补的。再看丰富多彩的各种你，你还可以看到鱼从船上卸下来，各种活蹦乱跳的。哦、这个渔港特色就体现出来。对，就是厦门在高崎的那个避风港。啊，这个绝对是非常好的，绝对成为厦门的新这个很值得包装。对，这就是以后我们的厦门的叫做宜人小镇。厦门岛的北边，对，靠海。对，那你说我们怎么去开发？我们沙坡尾啊，碧山那边有沙坡尾，我们曾厝垵有曾厝垵，对不对？中山路有中华街道有中山路，那我们高崎它要发挥自己的优势，它那个幅员非常大，把北部的海边。这个资源也开发出来了，对，非常好，而且它幅员非常大，好，大的这是一个新的去处来。而且像这个景点哈，你说这个开发起来的话，一定会成为厦门的以外的外省的消费者追捧的热点。啊，不用到厦门市中心，直接就在那边去啊，包括自驾游。啊，因为所谓小资哈，我们刚刚说这厦门不是跟小资画上等号，所谓的小资呢，至少有一种对文化的这样的一个表面上的热爱和追随，至少是表面上的，和对那个美好生活的向往。那么刚才老寿给我们描绘的那个美丽的这个渔人小镇，我觉得已经完全符合了这样的一种美好的哈，夕阳西下，所以我们就说我们跟我们的夜景也扮上关系，我们还可以在附近散步，是，对吧？在我们可以在附近散步，然后当星星出来的时候呢，我们可以坐在海边，听着涛声，涛声依旧，在那边吃点海鲜，这是一种浪漫的氛围，小资的氛围，这才是厦门这个海边城市的特色。所以厦门呢，我觉得完全可以多打造夜宵和我们的夜市，就像台北那样的夜市。好，静峰有没有这样，就是我们没听说过的，连厦门人都不知道的地方，可以让大家能够说去找那个地方去感受一下？其实呢，厦门有很多的地方哈，其实事先你都已经是知道的，只是说你以前去没有去注意到的。你比如说鼓浪屿的夜游，对，对不对？鼓浪屿的夜游，鼓浪屿的夜游，鼓浪屿的夜色绝对的是比白天更加有魅力，对，你知道吗？夜幕降临的时候，当你沿着鼓浪屿的海岸线往前走，你的一只耳朵听到的是海浪很有节奏的拍打礁石的声音，对，而另外一只耳朵呢，则听到花草掩盖的小别墅当中呢，会传出非常悠扬的钢琴声，场面可以说是如诗如醉，如梦如幻。对，好，鼓浪屿的夜游哈，我在鼓浪屿的那些各种建筑物哈，它在灯光打下去的，跟你白天看的完全是不一样，因为它的线条、它的阴影部分，你是做这个，你的那建筑美学。但是我觉得在这个地方，我们一定要强调一下，我们今天谈论厦门的夜游哈，我们一定要留一些黑暗给天空哦，因为我们刚刚讲过了很多，都是一些亮如白昼或者是拼命的渲染，但是我觉得在像鼓浪屿这样的一个地方要保留它的宁静，因为它毕竟还是一个社区的概念，就是我觉得我们要紧紧围绕着这个鼓浪屿，它毕竟还是一个我们说人文社区也好，不用再刻意增加更多的喧闹，不需要再增加刻意的把那个小别墅那个拉上灯光，坐上 LED 灯，现有的就现了，现有的鼓浪屿啊，实际上就是很多就是已经是把黑暗留给天空了。哎，那所以呢，只要说依稀从别墅里面透出的灯光就足够了。然后作为游客来说呢，尽量的也要注意，对，声音小小的，对对对，多用自己的耳朵去听，对，若隐若现嘛。好，现场休息一下，待会儿来继续来关注我们厦门的旅游还有什么新的旅游资源和项目可以挖掘打造。国庆、中秋、长假叠加，厦门再次成为旅游热门目的地。厦门旅游的新亮点在哪里？绚烂的厦门夜景、小资的氛围，还是慢节奏的生活方式？哪个是厦门旅游未来的发力点？特色文化旅游会是下一个热点吗？如何寻找厦门旅游未来的定位方向？ TV Talk 欢迎亮剑，厦门旅游还有哪些新亮点可以发掘？好，回到正在直播的 TV Talk， 继续来关注厦门的旅游还有哪些新的亮点可以挖掘，哪些新的项目可以来打造呢？其实我们注意到，就是这一次今年这个岛外的几个区，他们的旅游景点、旅游项目的挖掘打造已经有了一些很明显的效果，也就是它的这个人流量现在是呈20%、30%、40%这样的一个增长。我不知道静峰作为旅游业者来说，您觉得就是岛外的这些项目来说哈，有哪些是让你觉得是特别值得让大家去感受的？有两块，
第一块呢是在同安、翔安这一片地区，它展示的是一种民俗的文化。嗯，哈，由于这次我们的那个国庆节呢，还有一个中秋，嗯，所以呢，我们的民俗文化在同安、翔安，你像什么宋江镇啊、车轱辘啊，这些全部都搬出来了。嗯，哈，这是一块很亮丽的亮名片。第二块呢，就是政府为了旅游发展的一个战略，大厦门发展的战略，向岛外布局，比如说那个老院子景区有一台很著名的秀。一个穹顶的剧院，嗯，里面呢有一个360度旋转的观众席，嗯，哈，那个秀也很壮观。它这是每天都有的吗？每天都有，节假日才有。每天都有，而且一天演出还3-4场。哦，有时候如果游客多的话，它连夜场还会再增加进去。哦，啊，再来呢，零零马戏团，啊，嗯，还有呢，诚毅科技学院这些等等，还有包括我们以前就已经有的那个谁啊，那个园博院。这些呢全部都是成为了我们向岛外布局的一个很大的一个举措。好，邵峰有什么？对，我补一个，就是说像同安的竹坝农场，我觉得是完全应该好好包装，大力打造。因为我觉得在厦门，因为我自己本身也是侨界的哈，嗯，所以我觉得它是华侨文化的一个体现。对，它里面是真正的，那里面的农场里面它曾经举办过南洋文化节，嗯，南洋美食节，我想没有一个小资或者是大老粗会不喜欢这么风味纯正的一个竹坝农场，嗯，因为竹坝农场现在的居民基本上90%+都是原来的老归侨，从东南亚回来的老归侨，嗯，那么他们做出来的呢那些千层糕啊，东南亚的美食和他们的那些饮品，嗯，包括他们的那个沙龙啊什么的，包括他们的表演，赞啊，对，非常赞，基本上就是东南亚的，完全就是东南亚的风情。所以我想，侨乡是我们厦门著名的一个标志，嗯，好，侨，所以呢，我觉得这是一个啊，同安的竹坝农场，侨乡的真正的东南亚归国华侨的居住地和工作场所。第二个就是我要说翔安的一个澳头村，它现在已经成为国际范儿的艺术村。据说这个澳头村啊，我们中国下南洋的第一艘船，嗯，就是从这个澳头村起航到新加坡的。哦，据说是哈，第一艘船。那么还有田前村，那么它现在田前村呢与金门的同根同源，现在还保留了很多当时金门县政府的一些遗址，各种办公的遗址，保留着非常精美的这个红砖厝。嗯，所以我觉得这光这三块就是很大的亮点，可以深深的挖掘，好好的精耕细作一下。厦门是这样，厦门我们经常说一个是文化旅游文化，还有一个人文。其实我们元素有，但是如何落地，如何去做，嗯，我还讲，因为我一直在第一线，就像您说的那个竹坝农场非常可惜，其实它文章很多可以做，而且我看到更可惜的是在我们隔壁的漳州，有人比它规模还小，也是要做这个文化。你想一想，人家都要做了，嗯，旁边还有归侨农场， 对， 对不对？那这个是一个我们的竹坝农场，南洋农场，对，你集美有自己的学村，又有另外一套现代的那个文明的启蒙，嗯，你学村还有那个家庭风格建筑，这个你要开发。还有除了那个海沧，我们现在是要打造现代化的，嗯，对不对？而办了很多艺术展啊等等的，现在有自己的剧场，嗯，对不对？他现在其实海沧大道就是对这个一个海景的一个现代化的旅游的景观带。而且以前哦，我们厦门大桥刚起来的时候，我就开玩笑，我说这个大桥你看过，就像那个美国的那个 Golden Bridge。对不对？啊，那个，非常好看的，对，金门大桥。对，嗯，我们就是每一个区都有特色，如何去把它做出来，做出亮点出来？我们政府都已经投资那么有文化的地铁，大家都去感受，对不对？地铁里面闽南文化的装修，你地铁如果我是在做设计，我会让你做，可能坐 BRT 去岛外，然后坐地铁回来，或者是坐地铁去岛外，坐 BRT 回来，然后再去感受一下。其实现在这个从硬件、交通工具的条件来说，已经基本具备了。有了，就是你怎么来利用这些东西？对，但通过交通工具这个线路，再把一些点给它串起来。是啊，金峰这方面还有什么样的这个建议？像我们在岛外的这一些呢，其实我们已经开始在包装。就是设计一些在岛外的旅游线路。我插一句，我听说你们好像设计了好几个产品出来嘛？设计的真会专线的，有竞争力的。介绍，比如说我们有设计的去那个去老院子的，老院去对，去集美老院子的啊。然后呢，设计去那个叫那个零零马戏团的，嗯，啊。然后呢，去大灯啊，然后呢还去那个。
去那个国宴，园博啊，园博会是没有，你这是都是单独去某一个点，单独专线进去，对，因为它本身就可以用掉消费掉很多消费者的。